Today, I'm at Temasek Convention Center in Temasek Polytechnic to attend the campus concert of Huang Jing Lun. Now, Huang Jing Lun participated in 超级星光大道, a Taiwanese variety show, and is now back in Singapore and is holding his campus concert here in Temasek Polytechnic. Now, his special guest is Shi Xinghui, and I have the opportunity to watch the concert later on and bring it to you. Hello! 大家好，我是新慧。所以呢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先把舞台交给新慧，而且我们带来歌曲《女皇驾到》。掌声欢迎！待会欢迎我们的新慧的dancer能够上台来呢，准备带来这首非常霸气的这首歌曲了，《女皇驾到》。 在笑，可不可以让我知道为什么？那边的朋友有没有在笑什么？没有人回答我，讨厌哎！哦，那啊，谢谢谢谢！哇，谁？我看一下你是谁？你是谁？哦，OK，上面的朋友我看不到你们，其实你们上面有人吗？上面有人吗？
我上面没有人，恐怖。 Sorry. 那很开心今天能够来到 Temasek Poly. 我记得上一次来是拍梦拼图的时候，大概三年多要四年前的事情了。然后今天很开心能够再回到这个地方，因为有很多很多很好的回忆。那接下来呢，我想我就直接进入下一首歌曲好了，送给大家 Cinderella。 你是我的宝藏，不愿与人分享。心的人为
果然 其实我今天就觉得还蛮没有什么自信的，因为新年回来嘛，真的自己就过了一个大肥年，然后就觉得自己好像吃太多，然后来不及瘦下来了。可是吃这么多，丢海报也没有力。那接下来啊，什么？哎，说来听听什么，我很八卦的。 每次都没有人要认，我好像自己很白痴这样。那接下来要送给大家第三首歌曲，啊，不要睁眼说瞎话，拜托，这是不好的示范。还好啦，就希望大家也是新年过了要注意，就是自己的身体健康，就不要，因为那天我去看医生的时候，发现到哇。 那医生的生意真的是生意兴隆，我排队看医生排了好久。那接下来呢，要送给大家一首歌曲，是我专辑的第二波主打，叫做《无能为力》。谢谢。天空都吹过，一年又沉默过，思念独自漩涡。 却是荒唐落，明年该怎么过？思念撑不过很多，承诺太沉重，你给不到最后，任凭我独自坠落。 是我太执着，就像那残留的烛火，微微弱弱颤抖，连所有爱过的回忆，原谅着你，恨自己不能把过去放弃。 所有爱过的回忆。
谢谢。